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不害怕高山一切。反向真的太难了，我要从头开始唱，我操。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一切。追逐你，我此生永远都不停歇。拥有你，就算拥有全世界。是这首，不是吗？那如果我编的词比原唱要好，你能算分吗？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搞砸一切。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不害怕搞砸一切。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对了，第二首。看星星，一颗两颗三颗四颗连成线。这心情是手牵手一步两步三步四步望着天。手牵手一步两步三步四步望着天。天上的星星哟呀呀，不是这个，是那种好想和你一起吹吹，不是这个。看星星之前人们一般会干嘛呢？要么是并肩坐，要么是手牵手。手牵手一步两步三步四步望着天。第三首。追逐的年轻歌声多嘹亮，亲爱的的亲爱的啊，好难好难啊，反向怎么这么难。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，追逐的年轻歌声多嘹亮。张韶涵的歌应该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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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所有梦想都开花。我哎，有了，我终于想起来了。得了，再见吧，三叔。啊！